大家好，我是小月，我现在是在通州马驹桥的周营。这个大集已经停了有半年的时间，今天终于开了。今天是开集的第一天，然后就带大家转一下。门口就有卖狗的，这个黑色的拉布拉多是800元，打过疫苗的。旁边这一只棕色的也挺可爱的，只有2个月大。有些网友问我哪里有卖狗的，在通州没有特别大的市场是卖狗的，就是在周营大集的门口有几家卖狗，比如说这一家有几家卖狗的，还有卖猫的，旁边卖兔子的，这是只大鹅，也有卖鸽子的，就有几家卖的不多。今天太热了，先把小狗热的。还有这种小猫，小猫也分品种，价位有100、200的，也有几十的。小猫也挺多的，看一下旁边都是些小狗，黑白的狗。这是小猫，下面呢是小黑狗，都是比较小的。门口就有几家卖的。这几只还挺可爱的，都在睡觉呢，小奶狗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来这个大集逛一逛，但是不是很多。开集的第一天早上10点多，天气是比较热的，看就没有什么人赶集了。这2个哈密瓜是15元。这是那种高粱、黑豆、黑芝麻磨成面，然后冲着喝的那种。卖各种碗的，大集上面基本上是什么都有。这里有卖西瓜的，西瓜的是1.3块1斤，看起来都还非常的新鲜，东北西瓜。这边也有卖这种鸡的，然后还有兔子、小鸭子、小鸡，也挺多的。卖各种蘑菇的，基本上都是10元一小盆。各种辣椒、尖椒，土豆是8毛。临近这一边的话是挨着树的，比较有树荫，然后凉快一些。卖保鲜袋的，保鲜袋是10块钱一个。咸鸭蛋基本上都是一盆是10块钱，然后丝瓜1.5块，茄子5元一堆儿，有的一堆儿是4到5个，大的是2块钱一堆儿。桃非常的丰富，14号梨核10元3斤，脆甜。还有黄色的蟠桃，农家的柴鸡蛋，咸鸭蛋，卖各种红薯的，3.5块一斤，西瓜红3.5块，然后胡萝卜是2块钱一斤。可能是天气太热了，10点多基本上集上面就没有什么人了，而且也可能是第一天开集，然后知道的人并不多，等于说这一个大场地围着全都是商户，这个集非常大，而且也非常空旷，不会太拥挤，而且坐车也非常方便，通28路、通12路都可以到这。之前我给大家拍过这一家火线，他们家的鸡是100块钱3只。今天我又来到这里，特意问了一下啊，他们家这一块的这个鸡都是100块钱3只，没错，确认了，都是这样的鸡，100块钱3只。说鸡基本上有2斤多到3斤的，自家养的就是薄利多销，所以就是100块钱3只这么卖了。他们在火线呀、周营大集都会去赶的。这边呢也有卖衣服的，鞋子、袜子都有，有一些卖绿植鲜花的。
农历尾号的1和6是有吉的，大家赶集的话，夏天的话一定要早点去。还有卖各种布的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下个视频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